每天都和垃圾作伴，为什么苍蝇不得病呢？天才，这就是天才！我太懂你的想法了。你看看啊，苍蝇喜欢出没的场所，不是垃圾堆就是老八复活点，面对的东西除了发霉腐坏的，就是气味独特了。就这种环境都不说细菌感染不感染，光那个味道多待一会儿都容易中毒昏厥，简直纯纯的全军出击。而苍蝇甚至还要在里面开饭，这能不生病不感染？这什么逆天体质？该说不说哈，苍蝇体内的抗菌蛋白确实比较强，但还到不了天下无敌的程度，只不过是人类的生活垃圾啊，老八复活点这些地方的病原体对苍蝇并没有什么致命的效果。这就好比你拿肉包子打狗跟拿铁包子打狗的区别一样，攻击手段用对了那就能造成伤害，用的不对那就是相当于给对面饱餐一顿。你就想想，同样是照着脸上来一脚，于姐的一脚和你女神穿着黑丝的一脚，那玩意儿能一样吗？而且再者说了，都不用提你是否能肉眼分辨出来苍蝇是不是患病了，即便今天在你耳边嗡嗡的这只回家路上就病死了，第二天再来那只能分辨出来谁是谁吗？真正对苍蝇等昆虫造成致命威胁的，有如绿将军属和白将军属这种真菌，也有苏云金杆菌这种细菌。当然啊，聪明的人类早就已经把这些致命的手段用在制作杀虫剂上面，不过其实还是因为苍蝇的数量太庞大了，让你觉得很烦人。但苍蝇的寿命其实非常短，最多也就30天，真正作为成虫的活动时间更是不到20天。要是染上我上面说的这几位菌，那寿命更是直接腰斩，最短4天就一阴无乎了。不过你别看我们茵茵好像每天与垃圾和粑粑作伴，但是苍蝇身上还是很干净。通常我们看到苍蝇搓手，其实也就是在清洁自己啊，不只是手，苍蝇其他部位只要它感觉有污渍，就会立即开启清洁，相当于你每天随身携带洗面奶、洗头膏、沐浴液，一言不合就在那里搓背呀。不过这么做也是因为苍蝇脚部的味觉和触觉感受器比其他部位要更多，为了能更好的觅食和分辨，只能一直保持脚部的干净，没有污渍一类的东西阻碍。不过人类确实也不是太喜欢苍蝇，比如西方神话中与撒旦和路西法齐名的恶魔别西卜，就是大名鼎鼎的苍蝇王，更是七宗罪里代表暴食的恶魔。就那个苍蝇人的形象，别提多让人掉散。而现在别西卜作为潮汐守望者的新角色登陆游戏，许别出声。你听见辅音赠吃的温鸣了吗？当炼金术士维克多吞下那颗腐败孢子时，他就再也不是诅咒神教那颗最耀眼的黑心，他的血肉变成了孵化恶魔的温床，破碎的山羊颅骨嵌作面具，溃烂的虫翼刺破脊背，震响死亡序曲，4只手臂缠绕着魔潮黑雾。曾经的学者已称辅音领主别西卜，指尖震颤间，万千鹰群化作死亡风暴席卷战场，技能超大范围腐败激励，征服全场友军，掌控虫群风暴，让敌人沉溺于阴潮之中。塔防卡牌 RPG 多维策略烧脑对决，3D 显示建模呈现百位魔幻英雄的史诗感，10大阵营相生相克，5大职业构筑万种流派。在潮汐守望者揭开别西卜黑暗坠落的真相。不说了，说实话，我本来也没有那么烦苍蝇的，毕竟蚊子比苍蝇可烦多了。但是蚊子好杀呀，给我气不行了，打开灯，我和你鏖战通宵，我也有胜算。可目前不借用苍蝇拍的话，我和苍蝇的 KDA 依旧还是0。可恶啊！有什么拍苍蝇的小妙招吗？来，咱们分享一下。得，那下期再接吹吧。